我们就继续游戏吧。啊，不对。Hello， 大家好，我是文杰而已。我们很久没有玩《魔物猎人》《物语二：破灭之翼》，所以今天就赶快吹一下新图。忘记我今天是要录影啊 ！QQ this。脚麻掉了，脚麻掉了，等一下，等一下，这坑跟番茄的游戏坑比起来，根本不算什么，什么嘛，哼！等一下，我的脚有点麻。哇，有捡钱从天上掉下来了！感谢 RAJX 的订阅，你已经订阅了八个月喽。安安，感谢您的订阅。有请天朝帮我那个帮我今天好活动，谢谢。找个东西，艾玛八八八八八八，哦，电脑断掉。感觉到它有毒围吗？这是我电脑现在的状态。唔汤诶，真正唔汤诶，真的唔汤诶。等我一下，这状态不妙。它没有发出怪味，好吗？它只是，它只是快不行。它只是快不行了。好 ，OK，
我们就开始吧。你们会觉得游戏音乐太大声吗？还是大家觉得还好？是还好吗？还是很大声呢？还是太大声呢？都要讲哦。嘿嘿，打架！哦，狩るのはハンターの役目だ。打架！我们现在这样，刚刚想了一下，崛起当物语玩好像还好，啊，什么还好？一点。一点都不好，好吗？哦，小兰晚安，晚安。狩るのはハンターの役目だ。太久没玩了，我们今天就来赶一下进度，好吗？华物庭园，看一下今天的剧情可以玩到哪里。有部新电影要上映，《猫王》。身为一个猎人，不管在哪里都要摊摊起来，摊起来。这是驯龙吗？打他！我们打得过吗？哦，是轰龙，但是也是轰龙。哎，可以，可以，可以。啊，他还有那个哎、欸！啊，我刚刚竟然对着他喊驯龙，我到底怎么了？我到底怎么了？嗯，要去哪里？啊嘿，嗯，啊哈。幸好我之前花了很长的时间在练，所以要把它弄过还是可以的、啊。看一下哦。嗯，看主要随心兽。经验值啊，看看哦，我要去哪里呀、啊？我们就在华物庭园啦。
所以呢，我就要开始逛，是吗？好哦，好哦，好哦，没有问题。哦，绿色的驯龙，先打爆它。说什么呢？啊，错！啊，不对。补一下，补一下，哎，回复药粉，生命粉尘，全体，不要那个，不要省，快死掉的时候不要省。破坏一次。不要神，快！我们家雷斯快死掉了，不可以。これはまだいい。可以，我们用技巧攻击，没有，没问题的，一定可以把他打败的。只要再多打败他几次，之后就可以用跳过针。哇，你怎么那么难搞？你怎么那么难搞？太难搞了吧？血量到底多少啊？啊！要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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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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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ダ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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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です。啊！可以。还是过了啦，吼！哎呦，真是很难呢，心很累呢。这我到底要去哪里啊？哦。
结束。睡啦。这边看起来还有地方可以去吗？另外一边吧。我们现在就是赶快走主线啊，解一解啊，知道干嘛，这样比较，至少要努力完成游戏好吗？我也很想知道后面的剧情到底发生什么事。惊慌失措，我也不知道他们在惊慌失措什么，你怎么会问我呢？我就不太想动嘛，奇怪了，哎呀呀，是粉红色的海绵体。要慢点。脚麻掉，我脚麻掉。哎呦！不要再，不要再这样了，我要疯了，快哭了！不要再，当当啊当啊，别这样啦，好不好？左看看，右看看，这边看看，这边有东西吗？哟，全熟肉追啦！可以可以可以哦，有什么好东西吗？好像就是采集物资。那只是什么？海龙。哦，我有打过海龙，好，没事。我有打过海龙，有吗？啥时啊？有点微妙的问题，我有打过海龙吗？要去哪里啊？华物庭园。对，我已经在华物庭园啦，但它是要我们找什么东西？是要我们找什么？哦，努力的赚取经验是最好的方式。我们现在欠缺的就是经验，没问题，还有钱，还有钱，我钱好少。在录之家，哦，好，回复。
等我一下啊，他又来了，我不想管了，只是想知道一件事，就是我的游戏有截取。没有没有没有截取，有没有 ？OK， 没问题，没有问题啦。番茄我人鱼 DIY 毕业，恭喜你，おめでとう。恭喜你啦！哎，刚刚这是什么东西没有弄啊？生命粉尘。来吧，来吧！小麻雀的我，快！我需要龙龙，我不想要自己走路。哦，讲到这件事情很好笑，最近不是一直在下雨吗？那个雨都下不停。然后我们家律师呢，看着我竟然上班还是，就是还是骑车，他说你怎么有办法骑车上班？我说我也不想，但是这样比较快，上班比较快，回家也比较快，然后花的钱比较少，合理吧？我觉得非常合理呀、啊。看到月鹿就想到崛起，直接做出月鹿外观，蛮好看。里面好看的就有月鹿，哈哈。嗨。速速解决这个战斗吧！狩るのはハンターの役目だ。没有问题。我今天还想睡一下下的说，我是这么想的啦，我不知道你们怎么觉得啦。嗯。现在就差做出来了，还好珍珠够，不够的话可能是贝壳。嗯，哼哼，要进剧情了吗，各位？
哈。哇。好围，我好围。哦，然后我又被攻击了。啊！干，好可怕！一落空，烂炮兵，烂炮兵，怎么落空了呢？可以可以，没有问题，要对自己有信心。他发疯了，救命，他发疯了。看起来那么炫炮，结果他没有死掉。进攻，快进攻！快打死他！快打爆！快把打爆他！起来，你就不要起来。干，他站起来了。对不起，我刚什么都没有说。呀，哎呀，
可以可以可以，有机会。又酷又棒，やるのはハンターの役目だ。出事了。お前のレウスがどんな力を持っているのか、大穴が発生する理由も、レウスを捕まえようとしていた連中の正体も、わからないことだらけだ。でもお前とレウスの絆の強さは分かった。それが凄まじい力をねじ伏せられることも。大穴のことは俺たちも調査する。ハンターとライダーで当たった方が効率的だからな。カイル、さあ戻るぞ。人間はとても興味深い。私たちより成長する速度が速いから。あなたも変わった。マハナ村で出会った時よりずっと頼もしくなった。我完成了一部分了。看一下要去哪里呢？我章节终于又前进了，各位。そういえば。レウスのことだけどな、アイルから気になる話を聞いたんだ。え？破滅の翼だかなんだか知らないけど、大昔とんでもない力を持つレウスがいたそうだ。その伝説を記した石碑のある村があるらしい。その村はどこに？
ベルガ火山を越えたところにあるらしい。もしかしたらあんたたちのレウスと関係あるかもしれないと思ってさ。それは行ってみるしかないな、ライダーさん。ベルガ火山を越えたところといえばヌアッテ村のことかも。ルトゥーよりも外との関わりを絶っている地だったはず。でもそこに伝説の石碑はあるんじゃないのか。迷っている場合じゃないわね。行きましょう。教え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オルゴ。それじゃあここからは別行動ね。私たちは大穴の調査に向かう。何か分かったらこの子を飛ばして知らせるわ。ああ、分かった。レウスを奪おうとした覆面のライダーたちが気になる。気をつけろよ。行くぞ、月野。了解。みんな、またね。さあ、俺たちも行かないとな。ベルガ火山まで俺が案内する。支度をしたら出かけようぜ。ああ、哦吼，我们的故事来到追寻传说。破灭火龙是什么？从大坑中释放而出的光对这个世界造成了什么？这些问题依然没有任何答案，但卡伊认为自己可以相信骑手与雷斯展现的羁绊的力量。在新的同伴加入之后，番茄尤里朝着记载着传说的石碑迈进。很好，我们要往前进一步。这对于已经脱坑已久的我来说是一大的进步。我真的是脱坑脱很久呢。不行啦，不能这样啦。哎呀，哦，失败。我们来选择随行兽。全部吗？还有这种奇怪的东西，好，有点怪怪，但我觉得它是奇怪的东西。紫水兽，然后这是都其实都是目前的情况是就都练，然后都练高一点，练高一点以后之后就可以换，然后或是它有一个基因的移转的部分，就对，好。我现在主要都是在拼我没有练过的。选择区域，这个好了。选择方针，累积经验值，开始探险。先到这里存个档，休息一下下。啊，今天的我很努力了，可以休息，休息。今天就先到这样吧。如果喜欢，欢迎支持我们的 Twitch， 欢迎订阅我们的 YouTube， 欢迎 follow 我的 IG， 跟加入 DC 哦。我今天晚上会再发 IG 的活动贴文，所以代表我哪一天开始发，就哪一天往后延七天是截止期，所以我们就是延后这个，算是延长这个活动。对，所以大家不用紧张，不用担心。我真的是一个很懒的人呢，突然发现。好啦，那我们就之后再见咯。
有什么没讲的吗？没有，都讲了。嗯，好。